法治进程。今日说法，警方收到神秘快递，里面究竟藏着什么？我感觉这个东西是一个很隐蔽的一种东西。钢笔还是枪支？这就是它最大的危害所在。行踪难寻的网友，让人感觉上你这个好像就是在那边。跨越五省的追击，一定要向枪说不。今日说法即将为您播出，追寻钢笔枪。2016年5月的一个下午，浙江省青田县公安局的刑侦人员把刚刚收到的一个快递包裹带到了办公室。打开几层包装后，一个锃亮的金属物件呈现在他们的眼前。看去就是普通的一支钢笔，但我以前没看到过，听是听说过。这东西拿过来我看了以后啊，哎，我感觉这个东西是一个很隐蔽的一种东西。青田警方初步判断，这件像钢笔一样的物品是一种新型的枪械，它可以发射小口径手枪的子弹。随后，办案人员来到靶场，对这支枪进行了测试。它长13厘米，重量180克，它跟其他的枪支比起来，隐蔽性比较好。下面我们要测验一下它的威力。首先，警察使用钢笔枪向大约10米外的一块靶子射击。枪声响起，射出的子弹击中了9环。接下来的目标是一枚鸡蛋，距离3米左右。这是高速摄像装置拍下的画面，可以清晰地看到鸡蛋瞬间被钢笔枪射出的子弹打碎。我们近距离这样子，您如果说打得重要还不会是一枪肯定毙命，火力很多，对，力量很大。各位好，这里是今日说法。刚才节目当中出现的钢笔枪，很多人可能是第一次听说。对枪进行测试之后，警察一身冷汗，这种枪支一旦在社会上泛滥，后果将是不堪设想。那么这支枪是谁寄过来的呢？这个人为什么要寄枪过来？他手上还有多少支钢笔枪呢？丽水市下辖的青田县地处浙江省东南部，瓯江从城中穿流而过，这里山清水秀，历史悠久，是远近闻名的石雕之乡、华侨之乡。日常的这个工作中，本身这个网上巡查，这个是我们的很重要的一个部分，看有没有一些涉及这个违法犯罪，或者说涉及其他的一些相关的一些信息，我们进行这个排查。春节刚过，青田县警方在每天例行的网上巡查中，注意到一个名为“共同爱好者”的 QQ 群，这个群里有80多人。QQ 身份资料显示，这些成员来自全国多个地区，平时他们在群里讨论的话题大多和枪械知识有关。平时其实也有这种技术交流的，这种枪械的这种知识的交流的这种群有很多，但是这个群呢是已经是明确有提供这个买卖的一个交易的一个情况出现。侦查员发现，共同爱好者群的群主铁公鸡经常发信息和图片，叫卖仿真气枪和各种气枪配件。除此以外，铁公鸡还发过几段视频，向成员们推销一种他称为钢笔狗的东西。这个东西没看过啊，确实没看过这个。从这个视频来看，它是
一种火药枪，枪口可以看到明显的有这个火花射出来。你如果只有一支正式真正的像制式枪支，或者说是反制式枪支，那别人一看知道，但这个东西别人你就算拿在手上，别人也不知道，这就是它最大的危害所在。有人在网上买卖枪支，这是一个重大的安全隐患。青田县公安局立即成立专案组，对这个群里的各类枪支，特别是钢笔枪的交易情况和来源展开侦查。这个要有这种担当的军士啊，为这个老百姓负责，要对得起我们自己的这个公安的职责，要全力以赴啊，一定要把这两个办。专案组分析，这个网名叫铁公鸡的人手里应该有大量的仿真气枪和钢笔枪，必须尽快切断这个交易的源头。注册 QQ 号码不需要进行实名认证，铁公鸡在群里也从未透露过自己的真实身份，那么该到哪儿去找这个人呢？那么他在群里呢，他还故意有时候他会有意识无意识的会放出一些消息，就说自己是这个东北的，就是老这种的，让人感觉上你这个好像就是在那边。专案组决定由已经加入共同爱好者 QQ 群的侦查员向铁公鸡购买一支他曾在视频中演示过的钢板枪，目的就是想知道这个铁公鸡的这个货是哪里寄出来的，他有可能这个货寄出来的地方有可能就是他的出没地。经过几次网上交流，铁公鸡同意以1200元的价格卖给侦查员一支钢笔枪和几发小口径手枪子弹。几天后，只见装有枪和子弹的包裹就寄到了青田县。在节目开头，警方的射击测试中可以看到，这支钢笔枪是具有杀伤力的。随后，具有相关资质的鉴定机构又对此枪进行了各项技术指标的专业检测。测出来的它的那个初速度是有330米每秒，330米每秒的初速度比我们的普通的60手枪速度还快，所以这个枪子的威慑力是很大的。作为公安机关，一定要高度的负起这个责任，为社会消除隐患。铁公鸡并没有在快递单上填写寄件人的地址和联系方式。警方到快递公司进行了查询，得知这个包裹是从安徽省黄山市寄出的，通过物流快递寄过来啊。我们通过是微信啊，把钱转给他。那么这个一个交易过程之后，我们就拿到了很多的关于这个对象的数据。银行交易记录显示，侦查员买枪的钱打入的账户开户人是一名叫张华的男子，而开户地也在黄山市。专案组分析，这个张华会不会就是那个铁公鸡呢？我们专案组立马就是派出侦查人员赶赴安徽省黄山市进行侦查，对这个铁公鸡的那个住处包括活动轨迹进行侦查。在当地警方的配合下，侦查员调取了张华到 ATM 机取款的监控视频，继续追踪周边道路的监控视频，侦查员最终锁定了张华在黄山市的藏身之处。2016年6月27日，警方在张华经营的早点铺里将其抓获。你自己的 QQ 网名叫什么？铁公鸡。铁公鸡，咱闪一点。铁公鸡。铁公鸡是你了。警方依法对张华租住的房屋进行了搜查，缴获钢笔枪一支，仿真气枪4支，各种气枪配件25件，小口径手枪子弹206发。犯罪嫌疑人张华37岁，安徽省怀宁县人。几年前，他带着妻子孩子来到黄山市，夫妻俩租下了一个店面卖早点，每月的收入有10000多元，一家人衣食无忧。那么你卖早点为什么要干起这个卖枪的事情？就是那个也是爱好，这个经常在网上看他们买着玩，自己也比较喜欢这个东西，所以有人要嘛，我就帮他介绍一下。就是据张华交代，他一直对枪械很感兴趣，开始只是从一些非法渠道买了自己玩，后来他觉得这里面有利可图，
他就从2015年10月起建立了共同爱好者 QQ 群，把买来的枪支弹药再转卖出去，从中赚取差价，获利也就几万块钱，3-4万块钱，非常后悔。只要我知道是违法的，我都不会去干的事情，不要走这些歪门邪道的偏门之类的。几经审讯，铁公鸡的上线浮出了水面。他们有的在这个群，有的在那个群。多日追踪，乌鸦的仓库藏着大秘密。真的让他东西搬走了吗？可能就是白忙活了。追寻钢笔枪，今日说法正在播出。铁公鸡落网了，可专案组成员悬着的心并没有放下来。从搜查的情况和嫌疑人供述来看，此人只是枪支买卖当中的一个中间环节，只有继续追查铁公鸡的上线，才可能端掉这批枪支弹药的生产窝点，彻底消除安全隐患。此时这起网络贩枪案也引起了公安部的高度重视，被列为部级的督办案件。因为他的这个方案也不在我们这里，销售也不在我们这里，犯罪嫌疑人也不在我们这里，我们本地自己的资源用不起来，我们都要靠外面的一些，所以都跑到外面去办这个案件，所以这个案件就显得尤为复杂，难度尤为大。嫌疑人张华交代，他已经卖掉的和被警方缴获的仿真气枪、钢笔枪等枪械，都是从一个网名乌鸦的人手里买的，子弹则是一个网名灰太狼的人卖给他的。张华表示，由于都是网上交易，这两个人的真实身份他不清楚。都是各个 QQ 群里认识的，有好多 QQ 群，他们有的在这个群，有的在那个群，现在认识。警方查询了张华的银行交易记录后发现，他向乌鸦购买枪支的钱打入了一名叫石超的男子的账户，开户地在广东深圳。他向灰太狼购买子弹的钱则打入了一名叫陈良的男子的账户，开户地在浙江杭州。专案组感到事态严重，决定先集中警力追查这个灰太狼的下落。我们就是在杭州警方配合下，就是摸准了那个灰太狼的暂住地之后，我们就去将其抓获。我们在灰太狼家里经过仔细搜查，没有发现子弹，对，就是发现一把气枪。网名叫灰太狼的人是陈良，他是江苏常州市人，到杭州打工已经5-6年了。陈良交代，从2016年初开始，他把小口径手枪子弹卖给过包括张华在内的多个网友，而这些子弹他也是从别人手上买的。陈良说，警察找上门时，他已经很久没有进货。就是杭州这条线，我们这个人员到案了之后，通过他进一步审讯，我们这个先把至少是在杭州这个核心地方的这个隐患消除掉。专案组继续追查陈良所售子弹的来源和去向，同时把侦查重点转到了网名乌鸦的男子身上。根据此前的调查，乌鸦卖给过铁公鸡张华3支钢笔枪、10几支仿真气枪和大量的气枪配件。张华还交代，乌鸦曾表示，如果能长期从他那里大量进货，价格还可以大幅优惠。由此，警方分析，乌鸦很可能掌握着一个制造枪支的窝点。这种案件，我们需要人赃并获，人跟枪，都要同时缴获。那么我们调整策略，前面是发现就打，发现一个抓一个，那么现在我们改变策略。就是要适度经营。之前警方根据银行交易记录已经查明乌鸦的真实身份，这个人叫石超，31岁，湖北武汉人，目前居住在广东深圳。赶赴深圳的侦查员经过半个月的深入调查，摸清了石超的具体住处，同时他们还获得了更为重要的线索。基本上摸清了这个施某这个团伙的架构，他有4-5个人，然后有2个仓库我们知道了，跟到了2个仓库，但是不知道里面有没有货，枪有没有不知道。警方了解到，石超平时在深圳没有正当职业，每天游手好闲，
但他却在郊区租了仓库，还雇着工人看守。这个人到底在干什么勾当呢？侦查员对石超及其手下四个工人的行踪展开了严密布控，等待着合适的收网时机。我们的民警也化妆侦查，跟在他身边。最近的时候就是在同一个饭馆里吃饭，两个壁都坐着这么跟过，刚好比较巧合。我们掌握了一个信息，9月3号，有人要有批枪支的配件做好了，送给他。那么我们就把时间定在9月3号抓捕。让专案组意想不到的是，就在他们准备采取行动的前一天，石超突然从深圳回了老家武汉。一组侦查员马上跟了过去，而留守深圳的侦查员则继续对石超雇的工人和他租的仓库进行昼夜监控。9月3日这天，武汉、深圳两地的侦查员都做了充分的准备，一旦石超的仓库接到送来的货，就在同一时间采取行动进行抓捕。下午2点钟左右，警方根据情报掌握的送货时间已经到了，但情况却突然起了变化。在深圳的侦查员傻眼了，我们已经查到了两个仓库里面没人过来啊！但我们根据我们的情报，他的货已经到了，如果不尽快把他找到，真的让他东西搬走的话，那我们这个事情可能就是白忙活了。难道此前的哪个环节出了纰漏，嫌疑人察觉到什么后将东西转移了吗？专案组马上改变了原定计划，先在武汉对石超实施了抓捕。是什么时候从事这方面的买卖？提前跟你讲事情。从今年6月份以后，本来自己也比较爱好这个东西，看到里面有利润，然后自己就开始做了。石超归案后，对自己贩卖枪支的犯罪行为供认不讳。他说自己销售的仿真气枪配件都是委托当地的几个小工厂生产的，运到他的仓库由工人进行组装。石超交代，他在深圳租的仓库共有3个，除了警方已经发现的2个外，还有一个位于市内的一片城中村里。而9月3日刚做好的气枪配件就是送到这个仓库来。赶过去之后，发现门口已经停放着一辆那个小货车，而且出租房里面有3个对象在搬运那些打包好的那些气枪配件。随后我们就是深圳这组侦查员就是当场将他们抓获。深圳的几组侦查员同时行动，对石超租用的3个仓库和做气枪配件的小工厂进行了突击搜查，共收缴各种气枪配件500多箱，6000余件，抓获犯罪嫌疑人5名。我一直觉得就是说呢，在没有伤害到别人前提下哈，我觉得做任何生意都是对的。但是进来之后哈，就感觉是不管怎么样就是不能触犯这些法律啊，都要以法律为准绳去做任何事情。很对不起自己的家人跟父母，还有我的孩子们。至此，经过1个多月的侦查，这个制售仿真气枪的窝点被成功捣毁。为此，公安部还为青田县公安局专案组记了集体一等功。追查网友，博士是谁？他还有优惠，他还有赠送，还有活动。一段视频显出端倪。写吧，先赶丝花剑泪，啊，摆八字枪。追寻钢笔枪，今日说法正在播出。荣立集体一等功，让专案组成员们都备受鼓舞。但大家也意识到，现在还不是庆功的时候。在刚刚捣毁的这个制枪窝点里面，警方并没有发现此前收缴过的钢笔枪。这种枪杀伤力更大，而且隐蔽性更强。不把钢笔枪的生产窝点端掉，这个重大安全隐患就仍然没有完全消除。我感觉心里总还是不踏实，也还是有这个再去深挖的这个空间。我们通过进行分析以后，我们再加大力度，再去冲刺。在之前的调查中，警方得知石超曾卖给网名铁公鸡的嫌疑人张华3支钢笔枪。那么这些枪石超是从哪儿弄来的呢？
有些东西我做不了啊，都是在网上买的，别的我库房里面也没有别的东西。石少佳带窝点只组装仿真气枪配件卖给张华的钢笔枪，他也是从外地三个网友的手上买来的。由于时间过长，他说具体是谁他记不清楚了。侦查员调取了石超的 QQ 好友名单，逐一排查。不久，他们把目标锁定在了一个网名叫博士的人身上。这次我们相对来说是应该是一次精准出击、精准打击，就是手上必须要有大量的这个现货。就是我们这个已经是不会说再花精力说去从你这个三四级的这个代理一层一层的去做，这个因为就是说这个效率。专案组把这个博士定为重点侦查对象，是因为他在网上多个群里都发了信息推销升级版的钢笔枪。他说手里的这种枪射程更远，80米内一枪可以干到一个。而且这个博士还多次表示自己要招收钢笔枪的全国代理，量大的可以来找他。同时呢，他一直在宣传，只要是你量够大，他还有优惠，他还有赠送，还有活动。这个观察下来，我们觉得他这个人最最起码他是直接跟厂商联系，可能他自己就是厂商。博士以前曾卖给石超一支钢笔枪，查询两人的银行交易记录，博士的银行卡开户人是一名叫赵东的男子，是山西省临汾市人，开户地则在江苏省常州市。这个博士的手里真的有大量的钢笔枪吗？专案组认为有必要在采取抓捕行动前探一探虚实，也只有想办法打到他那个圈子里去啊，那么让我们的侦探员尝试着怎么样当作一个买枪的人跟他联系。侦查员提出想要向博士购买一大批钢笔枪，但希望先看看他手上是否有现货。急于做成这笔买卖的博士很痛快的就答应了。没过多久，他把一段视频传了过来。我们这个民间说，写吧，写个赣丝花剑嘞，啊，摆八支枪，啊，很快的就做起来。那我们看了之后就觉得这人手上真有货，那这里就是源头，啊，自己或者是源头最近的这些代理。随后，侦查员又提出要先买一支钢笔枪作为样品，检验一下质量如何，再大批进货。博士竟然也同意了。两天后，装有一支钢笔枪的快递包裹从江苏常州寄到了浙江青田。我们也第一时间把这个钢笔枪送到那个鉴定机构去鉴定，那么鉴定结果显示，这支钢笔枪是以火药为动力发射弹丸的枪支，具有杀伤力。2016年10月20日，警方在常州市某小区内将网名博士的犯罪嫌疑人赵东抓获。在他的住所，警方收缴了成品和半成品的钢笔枪，共计872支。此外，还有用于组装枪支的工具和图纸。你是在网上卖什么枪？钢笔枪。钢笔枪啊？嗯。你什么时候做这方面事情的？就是今年的2、3月份。总共卖了多少支钢笔枪？应该有几十支吧。31岁的赵东，十几年前从山西老家出来闯荡。3年前，他带着妻子女儿到了常州，夫妻俩都在当地的企业上班，一家人的生活很殷实，还在市里买了房子。按照赵东自己的说法，他非法大量贩卖枪支，开始并不是出于经济方面的考虑。说实话，我刚开始接触这个，我也是好奇，觉得好玩，就是把玩收藏用的。我这都是一步走错，就是可能个人的爱好吧，一步走错越陷越深。赵东说他从小就很喜欢各种枪械，2015年时，他在网上看到有人卖钢笔枪，就买了几支自己玩，还转手卖给过其他有相同爱好的网友。此后，赵东觉得这里面有很大的利润空间，尽管他明知违法，还是选择了铤而走险。那么你这些枪是哪里来的？枪是买来的，零件是买来的，是网上有图片的，有图片，有的也有尺寸的，然后就是参考的，他的连图纸都有网上。
据赵东交代，钢笔枪的配件是他找几个小工厂做的，他晚上下班后就在家里把这些配件组装好，然后再从网上寻找买主。赵东表示，这些事情他都是背着家人干的。我现在后悔我做所做的一切，我想了一下，我不做这个我可能生活得更好，我做了这个我不仅没有搞到好处，我还深陷牢狱之灾。如果能让我从头再来的话，我绝对不会再做这个事情。随着这个制售钢笔枪的窝点被捣毁，系列网络贩卖枪支案成功告破。目前警方仍在继续追查已经售出枪支的去向。好，今天我们节目请到的嘉宾是中国人民公安大学的王大伟教授，欢迎您，王教授。哎，你好。您看节目当中那个像钢笔一样的武器能被称之为枪吗？那就看它本身是不是具备我们所定义的枪的性能。一个就是它的动力，那么它是用什么动力呢？就是火药或者是压缩空气，这是它的动力，使它有一个激发力。它要有子弹，那么我们这种子弹呢，有制式子弹、金属弹丸，要看它的威力，它是不是足够的威力使人能够致伤致命。那么你看本案中这个所谓的叫钢笔狗是吧，那我们看它的特点，第一个，据说它的初始速度离枪的瞬间的那个子弹超过了我们现在的制式枪和军用手枪，那么再有一个呢，它打出去以后效果非常强。那么很多一线民警就说，哎呀，这个要是打到人的身上一定会出事儿的。那么从这些点上来判断，所以当地公安机关呢还是把它定为了枪，就是真正的枪了。那王教授，我们国家法律呢对个人使用枪支啊为什么是这么一个严格的一个法律要求呢？枪支对社会治安的危险呢可能是非常大的。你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美国是一个拥枪的国家，那么美国因为涉枪的案件每年有3万起以上，所以美国现在也有禁枪的这个呼声，这都引起非常大的社会治安问题，都是一个一个的悲剧。所以呢这个枪支啊，我们是坚决支持，就是说对于枪啊一定要非常的谨慎，一定要向枪说不。在我国，枪支是严禁个人制造、买卖和持有的，这是常识。在每一个社会当中，能不能去做一件事情，并不完全取决于个人的意愿，都应该也必须受到一定条件的约束。这其中看不见的叫道德，看得见的叫法律。好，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今日说法，也感谢王大伟教授参与我们的讨论。欢迎大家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第一套节目综合频道接下来为您播出的其他内容。再见。